咱们蜀地向来以红丝为贵，季伯父的蜀红丝更是声名斐然。季娘子染了这么多丝，怎么偏偏不染红啊？我想染什么就染什么，杨郎君是不是管得太宽了？那边就是大门了，请。哟，今日来府上做客的人还真不少啊。怎么是他呀？我也不知啊，英英，还不过来跟赵家伯母问好？哎，伯母好。虽说季家不是什么高门大户，也没有自家女儿天天往外跑的道理。整日在外抛头露面不算，还把外男往家里带，传扬出去，损了小娘子的清誉事小，你季家的名声还要不要了？伯母误会了，他是来找阿兄做生意的，我就是恰巧遇上。是，我也不过是提醒，您若觉得无碍，便不必在意。只怕哪一日真做出伤风败俗的事儿来，夫人再后悔，可就来不及了。赵夫人说的是，虽然这次是巧合，但是那些拎不清的人难免要瞎说。我一定会好好管教管教，连巧合都不能有。但是我相信，像夫人这般心明眼亮的，是肯定不会误会的。来，夫人这边请。原来季娘子也会有温顺乖巧的时候啊。也让你进门了，英英也算履行承诺了。要不你还是去别家寻杯热茶喝吧。季夫人，晚辈告退。田儿，哎，站住！阿娘，我错了。阿娘，你别过来！阿娘，哎呦，给我过来！季英英，季英英，季英英，你别跑！哎，你快过来！那个外男谁啊？阿娘，那是杨三郎君，他是来跟咱们家做生意的。做生意的，真的吗？你们是不是以为我不管事儿了就能骗我呀？就刚才他那身衣裳，一看就不是寻常人家，轮得到跟咱们家做生意吗？他是来打探蜀红丝的。蜀红丝？又是蜀红丝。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些人还不消停。呀，来的都挺早啊！哎，桑长史真的答应张贴告示禁止抢占地盘了吗？哼，那还不是爷的功劳？都什么时辰了，要贴早该贴了。你阿爷不会跟你一样靠不住吧？我阿爷那是堂堂长史，堂堂国丈，还靠不住？这什么意思啊？你说爷靠不住？告诉你，跟名誉会长说话客气点。哎，那我也告诉你，这事儿你要办成了，以后我见你一次，我就给你行一个大礼。哎，阿爷，哎，长史，你快把告示贴出来给他们看看。他们你在这添什么乱啊？你给我回去！桑长史，如今浣花西边纷乱不止，您可有决断？这个事啊，现在不归我管了。啊，不归您管了。说来也巧啊，我只是暂代警官一职，新警官的调令早就送来了，可都1个多月了，他迟迟不来，不知道他是不是不敢来呀？你们都知道，上一任沈警官来了没2年，突然就病死了；上任张警官坠马死了，这再上任桑长史，我们这些小私户全靠这营生糊口，事关重大，
那不知现在这个事情是归谁管辖呢？对呀，阿姨，你说重点，说重点。给我闭嘴！昨天呢，是新警官上任限期的最后一天，都以为他不来了。可谁想到，快散班的时候，新警官带着告身来上任了，我自然就退任。从此以后，长史是长史，警官是警官，这事务啊，你们得找他。早不上任，晚不上任，偏偏昨个上任。对呀，也不知这新警官为人如何。你们见了就知道。啊，什么新警官？谁？我看看谁啊！我看看谁？给我动手！开门！出来！来，我看看。哎，闭嘴！哎呀，动手！放心，我有办法啊！哎，行了，哎，桑长史，您态度骤变，怕不只是因为新警官吧？这是军中的戒律，咱们这是得罪何人了？静夜水深，季娘子量力而行。诸位送走了几任警官了，这警官府的事务嘛，肯定比我熟练。日后还请诸位多多关照啊！小队要忠于杨警官，为您效犬马之劳。我不需要你们效忠于我，但是我不让做的事，如果你们敢做了，我敢肯定，你们会比我先从这里消失，明白吗？明白。还有我这个警官的身份，暂时不想与外人知道。是。诸位也都看到了，我这个人呢，胆小，怕死，偏偏警官这个位置还拢死人。我想大家在位多年，定是知道前几任警官都做了些什么，还劳烦诸位把它都写下来，事无巨细，我也好引以为戒。杨警官，那这么多怎么写得完啊？要不上去写？不，小队不写，不能写，我写。给我一张！我们家就这一台制机了，不能搬呀！住手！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，这个道理你不会不知道吧，季家小娘子？票据上写的清清楚楚，10年之内偿还结清。如今时限未到，花掌柜就上门私掠财物，是何道理？10年之内结清，那是你与上一任债主的约定，不是与我。债务承接转让，既说不变，现约亦不得更改。就是现约，哪个律法规定不能更改？你出去问一问，哪一个你上任的债主愿意出来替你作证？我在这等着。花掌柜既然这么说，怕是那些人早就被你说服了。就是好，我们不提现约，说债务。我们未说不还，也并非没有还的能力。如今你直接闯进我家搬东西抵债，怕是不合规矩吧？那我们就来谈谈规矩。这是以往对西边抢地盘事件申诉的文书，这几本是几家大的染户每年上交来的账册，产量颇多，出司的种类繁多。繁多有问题吗？昔日锦王季归南京城所制，多年来染成了曙红丝一色，后辈更是追之莫及。蜀锦业任何技艺的专精，都非一日之功。而现在几家大的染户，譬如花家，家中招牌丝线10余种。虽然说比不上蜀红，但也是不合常理了。这百家争鸣，怎么就争到他一家去了？还有，这花家长久以来是靠欺压吞并小户来扩张的。当年季家因为季归南获罪，欠债无数，而现在那张欠条便在花掌柜手中。由此可以推断，季家便是花掌柜想要吞并的下一户。这大概也就是季娘子着急反击的原因。如果能在这件事情上帮他一把的话，或许能跟季家更进一步。我认为你们并无还债之能力，
你们这些染坊，平素里就靠我手上漏的单子过活。现在我懒得发这个善心了。你们接一些拼拼凑凑的单子，也没有地方洗丝，挣不上钱不说，到了10日交不上货，还得双倍赔偿。与其等你们赔光了给别人，还不上我，不如我今日上门来收账。实不相瞒，我今天就是让你们季家用资产抵债。资产不够，未来你还要做我的仆人，做工抵债才是。即便是资产抵债，那也是要先行告知，满期不还才执行。那好，那我就看看季小娘子这1个月内还不还得上钱。还上之前，我是不是可以按照原契约收取利息？你有钱还吗？那就搬吧。都不许搬！我看谁把他走！给我放下！你谁干嘛？怎么了？你们在这儿仗着人多，跟我玩撒泼的把戏？我可不是你原来那些旧债主，随随便便就打发了。即便是抵债，那用什么抵也是我说了算。桂叔，把染坊的生丝、染料全搬出来，给花掌柜抵债。娘子，都给了他们，咱们还怎么染丝？到时候交不了丝。那是我阿兄的知己，不能给。没什么不能给的。给他们吧。阿兄，我相信来日，我们定能够将它赎回。那好，那这1个月的利息我就先收下了。希望我下个月上门的时候，季娘子你已经凑足了钱，不然你们就等着当我的奴仆吧。花掌柜放心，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干嘛？哎，阿娘，哎，我早上送阿娘去姨母家了，她会在搬去待一段时日。你说的无事便是无事，若是有事便送阿娘出去走走。你要对付花掌柜，怎么可能无事？我早料到他可能会提前上门要债，但是我没想到他竟然趁人之危，让我们与他为奴。家里还有一些东西，便真是要抵债，也够了，不至于为奴。我们要是再把东西给他们，我们就又一无所有了。不可以，绝对不可以。平儿，跟我来。咱们是来做什么的？重复一遍。重现蜀红丝，探查命案真相，整顿一州锦业。所以，散花楼的太白鸭该收了。啊？飞将，走后门。啊？亥时2更，关门关窗，防偷防盗。怎么样，像不像丧家的人？像，就是有点怪。怪？怪喜庆的。这就对了。你就没有想过找张郎去帮忙？我喜欢他是因为他懂我，尊重我，他能令我欢喜，不是因为他能帮我。我阿爷在世时，所有人都对我笑脸相迎，但是我家里出事以后，却鲜少有人伸出援手。我便知道，人可以寻求和接受别人的帮助，但是不能只靠别人的帮助，只有自己才永远不会辜负自己。我们平儿当然不一样啦，她一定会找到一个可靠的如意郎君，可以信赖和依靠一个人，多幸福啊！只是我可能做不到，我只信我自己这双手。
这里等我。什么事儿啊？桑长史有东西落在府衙了，特遣小人来取。落下什么东西了？我们帮长史送回去便是。桑长史派我深夜前来，那东西自是不足为外人道。二位若是做不了主，不如禀报新警官，定夺一二。警官不在，不在那便更好了呀，就该二位赚桑长史这个人情。回去我就给桑长史说，这是二位的通融。不要命了！劳烦您回去转告桑长史，并不是我们不通融，实在是新警官有令，谁都不能进来。您明儿再来吧。别呀，桑长史要的着急，二位通融通融。二位，我今日本也没打算一定能进去，投石问路，也不算毫无收获。那些侍卫从来贪财怕事儿，刚刚我以桑长史的名义求见，我还塞了钱，都毫无效果，说明这个新警官要么对他们许以重礼，要么动以酷刑，绝非简单任务。那岂不是糟了？不简单，但有所求就能谈判，能交易。可是，警官敢管那些大染户？只要价格合适，这生意就有的做。咱们去后门的，走。哎，你这衣服像我了。好，先换衣服。这回也就不信熏不出来的，这回也就不信他熏不出来。34郎，哎，这女人，季莹莹，你吓爷一跳。你也来了？你们在干什么？正如你所料，其他染户都不肯借地方给我们洗尸。我去你家找你，你又不在。出来的时候正好碰到他，他说他有办法派我们见警官。爷可是翻墙出来帮你们的，怎么样？够意思吧？这就是你的法子。他不出来，爷就给他熏出来，怎么样？聪明吧？我告诉你，这个警官不简单，你别千军万都走。他再不简单能怎么着啊？还能打爷不成？他要是跟你阿爷告状呢？他跟我阿爷告状，告状，那可这法子真不行啊！真不行！灭火呀，灭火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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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边，什么人竟敢在警官府外放？我们没有放火，我们是救火。对，我们恰巧路过。路过。人可有事啊？多谢警官，我等无碍。无碍就好，走吧。啊，正直。爷就说这办法有用吗？哎呀，这么说，你们是冲着我来的？不，他的意思是，您万幸出巡，未被火势波及。那这么说，本警官可还要谢谢你们了。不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呀，这儿有火没扑灭。哎，怎么回事？花眼了吗？怎么看见英英突然被轿子吞进去了？梁三郎，你就是那个新警官？今年生丝造价几何？染制靛青色需要几种染料？一匹团花锦。怎么不问了？警官不一定都懂锦，对吧？反着死的都很快。
杨警官龙章凤姿，定会长命百岁。继续。啊？你不是来拍本警官的马屁的吗？杨警官，您说笑了，英英是真心的。毕竟您玉树临风，潇洒倜傥，明察秋毫，好不手软，软硬不吃，吃喝乐乐即是美。季娘子言不由衷啊！你这一把火都烧到我警官府上来了，不会就是为了这么几句风尘话的吧？民女心中所求，杨警官心知肚明。与我有什么好处？您是警官，但不露面，那说明定有自己的私了。可是英英的嘴向来不严，万一说漏了嘴，还请您见谅。你这是在威胁我？不敢，告辞。哎，杨警官是想让我现在便喊出来？你喊吧。我若遇到什么不顺心意的事，那浣花溪的事我可就管不了了。你。时间再久些，清白可就保不住了。外面那3个既然这么喜欢，烟熏火燎的，把人给我带到溪边，让他们把那堆树枝给我烧完，烧不完不许走。我说的是里面那个。哦。今日没喝成汤，本官要亲手做汤。季娘子既然这么喜欢玩火，那咱们就把她带到后厨，让她替我烧水、添柴、熬汤。劈死你！劈死你个高官！劈死你个高官！骂谁呢？我骂狗官呢，我又没骂你。你是狗官啊？你看看你自己，好好的一个警官府，被你搞得是一片狼藉。蜀锦业也一片狼藉，也没见您管管呀。有钱赚的地方，就会有贪婪之人。这贪婪之人多了，自然就会一片狼藉。这不是一时一日便能整顿得好的。你只知道急着添柴，当然会把自己弄得一身狼狈啊。杨警官可听过“未经他人苦，莫劝他人善”。你若想走出困境，是该添柴猛火啊，还是该钻研真东西？蜀红一出千红窟啊！蜀红锦早随家父一同入土了。皇后有一件蜀红贡锦做的衣衫，无意间被损毁了。若是蜀红再现，重做衣衫，无论什么样的冤屈，或许都能够昭雪啊。民女听不懂杨警官在说什么。若是想问蜀红，季家早已染不出蜀红丝了。蜀红丝可以不在，但公道不能不在。这话好耳熟啊！您可知上一位警官是如何与民女说的？他说什么？抱歉啊。他说什么了？他说：“民女只管过民女的太平日子，公道自有当官的去管。”那你也要有心啊！光靠他一个人，他能做什么？那便要杨警官前仆后继了。不如杨警官替我想想如何解决民女眼下的危机吧。在季娘子眼中，当真便只有眼下得失吗？放这么多柴怎么点火啊？行了，别做了，回去吧。告辞。
季娘子慢走。你的名字出现在色谱墙上了，以后我也要染出新色，也要当景王，这样我的名字就可以出现在阿姨旁边了。好，这就得给你留着啊！都当景王。杨警官，季娘子她又来了。本官暂时不想见她，让她回去吧。她说您要是不见的话，她就不走了。而且警官府门口还围了很多百姓，她又在那儿哭哭啼啼的。此事若是让不知原委的人传了出去，怕是会对您不利。你说，她哭了？是。让她进来吧。在下权衡利弊，擅自做主，已将她带了进来。带进来了？人呢？在门口候着。你怎么不早说？快过来帮我穿衣服。好。不行。杨警官，在下告退。民女见过杨警官。你又来干什么？民女来给杨警官赔罪。你犯了什么罪啊？你以为你哭了，本官就会心软吗？本官不吃这套。浣花溪是三道堰的换丝之地，之前各家换丝都各安其分，互不打扰。如今却被大户强占，连夜间也不让我们换丝，民女实在是走投无路，请杨警官做主。桑长史都管不了的事儿，我区区一个警官，我管得了吗？杨警官年少有为，自是果敢无畏。哦，你的意思是说，桑长史年近老迈，欺软怕硬？这是您自己说的。英英眼中只有您的英勇，瞧不见别人。这句话真是好听。一会儿不见，季娘子这说话大有长进啊。不过，这天气怎么这么热呀？要是有人能给我打个扇就好了。我来。打了吗？怎么没风啊？头有点凉，脚又凉了，怎么不打了？杨庆兰，恳求杨警官为民女做主。你求我？你求我，我便会帮你吗？当日西边，您虽戏弄我，但也降住了金马。在我家门口，亦是您配合我，才糊弄走了桑十四郎。杨警官虽不喜民女，但却有仁善之心。我愿长跪于此，赌杨警官愿意垂怜。怎么一开始不赌啊？我舍不得我的骨头。
不容易。总算是说了句实话。不过，你看错人了，本官没有心，只有唯利是图。您可知上一位警官是如何与民女说的？他说了什么？是，所以除了诚意，我还有交易。上任沈警官告诉民女，若下一任警官是个好官，那便把他留下的那句话告知对方。季娘子，什么东西都可以拿来做买卖吗？本来想谈交情，您不是不肯吗？原来您早想好了。哎呀，是我小人之心了。嘿嘿。季娘子，你对官府多些信任。无论我是什么目的，既然这官我当上了，该做的事，杨某必然会做。从今往后，浣花溪为蜀锦人家共用，浣丝自有，任何人不得霸占，违者严惩不贷。杨警官为民做主，益州百姓定会记住您的好。只是您有所不知，这益州警户盘龙卧虎，哪一家不是树大根深？您初来乍到，怕是少不了遇上刺头出来阻碍法令推行。民女担心您的威严有损。哎呦，你怎么提之前不说啊？民女也是刚刚才想到的。警官到！原来他就是警官，那不中意。鄙人杨俊兰是这益州城新到任的警官。怎么？不信？哎呀！没想到杨三郎便是新晋的警官。花郎君这是在春游吗？杨警官说笑了。来人呐，再给杨警官置办一套案席。不必了。本官分明记得，我下的告示是说，这浣花溪畔除了喜司的染户之外，其余人等不得停留。怎么？是本官记错了，还是你花郎君的脸面格外大，不把本官的话放在心上？杨警官，瞧您说的，就算给我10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跟官府作对。来，您看着，哎呀，我不是正在洗丝吗？虽然这丝是少了一点，但不算坏了您的规矩。嗯，洗丝而已。可依我看，你这么大的阵仗，便是在候着本官呢吧？杨警官在外多年，想必对益州的风物不甚熟悉。不过，请您放心，我们花家在当地那是出了名的良善，定可以帮您尽快的了解民情。他狂任他狂，我是小绵羊；他刚任他刚，我是木头桩啊。花郎君有所不知，杨某人从小性子急躁，家师为了让我修身养性，便嘱托了这么几句话，说让我忍不住的时候，便要咏诵几遍。杨警官的恩师那是得道高人啊，说的话一定有道理。嗯，我也这么觉得。可是，你可知道这最后一句是什么吗？嗯？小人愚笨，还请杨警官赐教。嗯。他若再张狂啊，
送他戒严呀？啊？诸位，杨某人第一次做官，不懂这做官的门道，但也知道令行禁止，言出法随。从今往后，我说一，任何人不得说二。若再有人阳奉阴违，且看是他的舌头利，还是本官的拳头硬。都听清楚了吗？我们都听杨警官的。杨警官，我也记住了。能不能让我先上来冷啊？花郎君既然这么喜欢这里，我就顺了你的意，你就在这水里给我待到晚上，少1个时辰都不行。就是脏了浣花溪的水。金娘子，我答应你的事我做了，我要的东西呢？沈警官说的话都在这上头，杨警官您慢慢看，美女告退了。为民请命，好好做官。如今我们能重新换丝，离不开在座每一位的努力。我敬大家，来。但这只是第一步。虽然我们现在有了换丝的地方，但是花掌柜的订单我们肯定是没有了。而且其他染户碍于花掌柜，肯定也不会再多给我们生意做的。如今之计，只能自救。所以我打算以我们染丝会的名义，带着大家去参加斗芳菲。只要在斗芳菲扬名，我们便可以直接与景户交易，到时候订单自然就不愁了。大家觉得如何？其实这次合作，大家确实是受益良多，但也险些濒临绝境啊。我们家以后怕是支撑不住。另外，花掌柜他答应我们了，要是我们退出染丝会，他可以既往不咎。对不住啊，实在是没有办法，我们赌不起，也不敢赌。你们忘了他们是怎么欺负我们的了吗？现在有机会了，你们却想回头是吗？如今我们确实要面临险境。各位，人各有志，我不强迫。若是他日你们回心转意，还想再回来，我姬莹莹随时欢迎。抱歉。我阿娘说，此事确实惊险，但人无信不立。我这个人嘴笨，也不机灵，只占了一点忠诚，所以既然选择答应了你，就不会变。我身子不好，我就以茶代酒了，我敬你。哎，第一回听你讲话那么提气，金英儿，我看准了你，我相信你能带我做一番事儿，一番大事儿。敬你。莹莹，我做不了我家的主，但我能以我自己的名义加入你们吗？虽然我可能帮不上什么忙，只要大家需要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赚钱，共度难关。好，好。
干！来，再敬大家。喝！干！走。我仔细翻看了所有侍卫写下的信息，发现沈警官似乎对青城山格外关注，时不时的便会独自上山一趟。青城山啊，上面安排的暗卫来了吗？来了，个个都是功夫一流的高手。你让他们啊，先到山上去探查一番，如有异动，再来找我。好。杨警官，杨府派人给您捎个信儿，说这两天你不忙了，让你回府里看看。是谁来送的信啊？是杨敬山，还是杨敬林？看穿衣打扮，好像是个小厮。小厮？是。过几天就是雷祖祭了，锦王需要和警官一同上香祈福，你是逃不过的。依在下之见，倒不如回去联络一番。禀报主子，丝已经全部准备妥当，送丝的儿郎们全是我精心挑选的，现在就等着雷祖祭开始，保证万无一失。只是什么？只是近日里季家那小娘子格外的嚣张，她不仅找来国舅爷撑腰，还和新上任的警官勾勾搭搭。他从前未与人勾搭时，你拿住他了吗？我不要借口，我要的是蜀红丝。实在是这季英英诡计多端，主意多变，不好拿捏。万一他真的在1个月内还清了所有的债务，到时候想抓他的把柄，便没有这么容易。所以，民女还请主子指点一二。他多变，但身边总有不变的，以不变应万变便是。不变。民女明白了，多谢主子赐教。你有2只手，那就一只放在蜀红丝，一只放在雷祖祭。要是哪只做不好，我便砍了哪只。民女明白。哎呀，季大将军愿意到我们这小作坊来吃景，真是令我们这儿蓬荜生辉呀！长官您谬赞了，哎，还要多谢您的慷慨。哎呦，景王家的长子，您值这个价啊！哎，这就是你的知妻，那我就不打扰了，我等着你的大作啊，定竭力以赴。季大郎君不是向来觉得咱们小作坊织锦粗糙，怎么近日肯屈尊降贵了？还不是因为自己妹妹得罪了人，冉氏生意做不成，家里没米下锅了。人家大锦坊用的都是自己人呐，谁要他一个罪人之后啊？哼！哎。
硕鼠硕鼠，无食我黍。吱吱吱吱，硕鼠不偷粮，想偷师。季师傅可允？那可不行啊！我们季家这手艺可是不外传的。吱吱，求你了，阿姨。闲人免进，季家谨防的规矩。谁说我是闲人？我能帮忙，阿姨，是不是？吱吱，帮忙帮忙，我看你就会帮倒忙。赶紧跟我回去。啊，我不，阿姨救命！你么大，大爷子。陪你跟我走。阿娘轻点，阿娘我的耳朵。说过多少次了，没事不要老忘记。季家谨防严禁喧哗，严禁吵闹。季小娘子，季小娘子，您这边请。并非是我余家怕得罪人呢，只是做这担保推介人，尚需向官府交纳市金作保。便是知道您不畏权贵，敢仗义直言，英英才敢来拜访的。我们虽是小染户，但都是诚信人家，绝不会主动惹是生非。这些丝线均是我们所染。您看看，可能卖得出去？好丝啊！不过好丝，它未必有好价格呀。英英明白，织锦的人知道什么是好丝，买锦的人未必知晓。他们要的是说得上名号、撑得起面子的名丝，这便是英英要去窦芳菲夺魁的原因所在。酒香也怕巷子深，还望于掌柜助英英一臂之力。如今我余家还欠着债，我现在身边就剩下这么一个孙女儿，余家的百年家业早就后继无人了。我是有心支撑，可是毕竟孤掌难鸣。我说这些绝不是什么借口。我信您，您本可直接拒绝，却以英英坦诚实情，是对英英的诚挚。多谢，叨扰了，我去别处再问问。于掌柜，告辞。豆，于天豆，于风豆。希儿啊，他生性懵懂，不通俗理。不过呢，他能感知人的内心和性情。他瞧出了你心里的斗志，所以他把斗彩球送给你了。你也斗一把？谁说余家无人？您斗得比我精彩，来日还想与您继续做生意呢。好，或许我还能斗几年。季娘子慢走。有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听说染丝会的季娘子需要找推荐人，我过来瞧瞧。哎呀，城中大染户和花掌柜都抱团排挤我们染丝会，锦户又看不上我们小染坊。余家主心善，但是也爱莫能助。你忘了我姓什么了吗？这推荐人必须是各家家主。还要交纳不少的担保钱呢，即便你是赵家二郎，这次也帮不了我了。
谁说我了呀？我说我家祖父。他不是一直不喜欢我与你来往，这次怎么愿意帮我？我把你给我的那方知风锦帕给他看了，他留下了，还说可以见你一面。那还等什么？走。伯母，二郎，呆站着干什么？坐到阿娘这边来。不了，阿娘，儿子站在这儿就好。一个未出阁的女子，整日在外抛头露面不说，还要去什么染丝会做男人的生意，真是。阿娘，赵伯母，英英认为生意不只是货币交换，这后宅之中出账雇佣也是生意，甚至男女嫁娶、儿孙赡养之事，也有人把它当做一门生意在经营，简直是一派胡言。你出去。无人耳目，还不快走！沈娘，你出去。是。听二郎说，这绣帕是你配的色。锦色易织，但风流难织。而混色和冰织可以让色彩产生明暗深浅的过渡，风便由此而来。混色和并织不难，难的是有一双观色入微的慧眼和精准取色造色的天赋。这一点，像你阿爷。绣乃针刺，锦为梭织。这两者相差甚远，要将这图样转换到织机上，可不是件易事。孙儿愿意一试。那你就试试吧。季娘子想得到推介资格，我也愿让你一试。如何试？我赵家囤了一批沉丝，质量算不得差，只是颜色有些过时。倘若在半月之内，季娘子能设法将这批丝卖出去，老朽就应你所请，将你推荐给锦绣同好。赵老太爷请放心，英英必能办到。这次你露了头，怕是就没有办法藏拙了。你说过，越是被赵老太爷看重，越是会身不由己，一切都得按照赵家的规矩活着。可是，一次退让，次次退让，与其被动行事，不如主动争取。桑十四郎不就是这个道理吗？那赵二哥哥，我先回去了。好，那你注意安全。我看那赵家老太爷根本不是真心想帮你，他无非是想利用你，诓骗他的宝贝孙儿回去帮他织锦罢了。什么卖丝啊，他分明就是刁难。到时候卖不出，便是你无能，与他无关。他自是有他的私心，但他话既说了，我若能办到，他也无以反悔。我现在就是差个好主意。杨静兰，今日19，是他阿娘的忌日。忌日？他忌日穿这么招摇？他这个人，越是难过，越是荒唐。你怎么知道？啊，对，你是他前大嫂。这犯什么错了？打架？谁赢了？我输过吗？
你怎么进来的？跟长辈吵架，谁赢了？你说呢？哎，你干嘛？这是贡品。贡品怎么了？供给死人是有用吗？反正我阿娘又不供在这儿。我和他一样，讨厌杨家的规矩，败坏杨家的名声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嫂，诸位叔伯突然到访，所谓何事？不是你们让我们来的吗？谁叫你们来的？没有啊。这或许有误会。这个爱打没够的东西！今日是我阿娘的忌日，我来给杨老爷送份大礼，请诸位做个见证。杨老爷若再要骂我，便要先看看这头2个字，他做不做得到？杨老爷是要打我吗？今时不同往日了，你若敢动手，便算作是袭击朝廷命官。三郎，你竟然如此罔顾礼法，戏弄宗亲，嘲讽你阿爷，你还有没有点为子为职的规矩？五爷，你最懂规矩了，你来说说，这公比私大呀，还是私比公大呀？皇命和家规，到底哪个大？这自然是皇命大。那这杨家的家规是？见过杨警官。他为什么讨厌杨家呀？想知道啊？以后我免不了与警官纠葛，知己知彼才好。说说呗。那你先说说，我这新酿的酒怎么样？啊？我这喝的有点快，没来得及细品，我再品品。香。他阿娘是他阿爷最爱的女人，但是出身寒微，加上杨家当年生意惨淡，他阿爷便被宗亲逼着娶了大户人家的女子做夫人。他阿娘苦等5年，才被杨家抬着进门做了妾。你走开！我不要你找我阿娘。三郎，你阿爷可是连夜赶回来的。连夜赶回来？10日前你便收下阿娘命危的消息，今日才赶回来，因为你要谈生意，你要做买卖。我阿娘跟那些地下从来都不值一提。放肆！杨家生意乃是大事，自然大无私情。你身为杨家子嗣，理应明白其中道理。宗亲的利益便是大事，我娘的命便是小事吗？如此逆子啊！家主，你还要姑息吗？来人，把这个逆子送到族中教养。放开我，我不走！你放开我！放开他！出来！动了！不义长辈。
出言不逊。认错。夫人，朕不认，朕不认，朕不认，认错。你阿娘要是知道你回来，一定很高兴。她当年如果能见到你，也一定会很高兴。你阿娘走后，我对你的管教确实是严厉了一些。这么多年都过去了，你还记恨？不愿听过去，那咱说说现在。警官是个不同寻常的职位，你要小心。不劳你费心，我不会牵连到杨家。台湾杨家也别拖累我。这就是你这次大张旗鼓回来的目的吗？你急于跟杨家撇清关系，到底要做什么？我不记恨你，就只是不想再跟你有任何瓜葛。原来是因为这样，难怪他那么讨厌与我谈交易。他不是讨厌你，是讨厌杨家。谁不讨厌杨家？我凭什么守你杨家的规矩？芝姐了不起啊，我还会酿酒呢。人可以不穿锦衣，但绝对不可以不喝酒。让我品酒倒把自己灌醉了。就不该跟你聊杨家的。你干嘛去啊？不许走！我去给你做醒酒汤。哎，我不喝，我没事儿。你等我等。你们，没事儿。你别喝啦。莹莹，阿兄，季家大郎你来了。陆掌柜，阿兄你怎么来了？阿兄来接你回家。正好，来，坐来喝点儿。阿兄，你去帮阿玉熬一碗醒酒汤，我得把她哄睡着了才能走。好。莹莹，你说我这新酒叫什么名字？叫琥珀光，怎么样？天下第一杯。天下第一杯，这个名字我可不敢吹。杨警官，酒馆打烊了，不如改日再来。门没关，人还在。怎么，你们可以在这儿买醉，唯独本官不可以？我们是在照顾醉酒之人。谁醉了？我没醉。没有。坐都坐，我去给你们拿酒。玉掌柜，玉掌柜，季家大郎，你喝多了。你兄长他没喝酒，他就醉了。你们等我啊，我去给你拿酒，等我。本官今夜心情不好，不如这样，咱们就当不认识，不计前尘，萍水相逢。坐下陪我喝上一杯，可好？好。那杨警官，顺便莽撞，怎敢与杨警官共饮？还请见谅。抱歉啊，我在外面惯了，
忘记了这城里的规矩了。那这样吧，我拿些酒就走。走什么走呀？要上哪儿去？她一个云英未嫁的小娘子，确实不适合与你深夜独酌。但是我可以呀，谁还不是个江湖人呢？喝不喝？走。喝你的江湖酒。来啊！阿姐可还记得当年在祠堂罚跪？不想记得。最好忘了。这么好喝的酒还堵不上你的嘴。阿兄，我羡慕他们。莹莹，我知道我是女子，我活在宜州城，我要讲道理、守规矩，不是想做什么就能做什么的。慢着点儿。但这么喝下去也不行。还能不能喝了？真开心！来，2壶酒，2壶汤，不许闻，不许碰，拿到哪壶是哪壶，全凭运气。你们敢不敢赌？姜放多了，盐放少了。我下次注意。哎，你们做什么？谁说我们只喝1壶了？人心的贪婪是无限的。怎么还是刑警堂？店家的智慧也是无限的，不然怎么能保证你们一定喝到汤？洞察人心，故弄玄虚，奸商，故弄玄虚，洞察人心。阿兄，我想到把贝斯卖出去的法子了。三哥，我不行了。赵家的那个费斯也太废了，而且还冷个多。三哥，你帮我看一下我这个眼皮是不是已经搭住了？你看看。我帮你看一下啊。你赶紧清醒一下吧，本来也没有多少了，把这些弄完了的话，我们就剩1点了嘛。我真的不需要人打讪，别在这挡我光好不好？我说这边就完了。张去死！你别碰我的丝，离他远点儿。剪。爹，这个修好了。哇，不愧是平儿，修得又快又好。不愧是季郎君呐，疏密得意，平整光滑，好景啊！这个月前，我多余你10钱。谢过王掌柜。不是，你这吃的什么样子？你让我怎么卖呀？这你坐的离季郎君那么近，便不能向他好好的学习学习吗？掌柜的，我跟你说哈，你们几个，上次单子就耽误了进度，约钱，每个人罚2钱。咱们警坊向来都是赏罚分明，能者多得。若是你们知意精进，工钱少不了给你们。季郎君果然织得好啊！我们是应该好好向季郎君学学。对，待我织完这些，便交诸位。正义显摆！你没来之前，掌柜的也没嫌我织的糙。
着你了啊！阿姨，我是不是没有知情天赋？天赋这东西，你阿爷我也没有，但阿爷靠的就4个字：勤能补拙。只要你用心去做自己喜欢的事儿，就一定能做成，还能做好。七转，都干什么呢？啊，都干什么呢？都干什么呢？都干什么呢？啊，在巡行之时，便不要到我王家来做工了。去，回去都干活去。真是的，放了你们了。哎呦！哎，金郎君，来！哎呦，金郎君，你没事吧？喂，王掌柜，这台织机可否卖给我？他说阿爷当年用过的，我都想留份念想。这机子虽然是坏了，但是也不便宜啊。我定会凑足银钱，恳请王掌柜成全。慢一点，别摔喽！杨警官怎么还没来？马上就到祭祀的时辰了，过了时辰可是大忌。他要么有晚来的用意，要么有晚来的借口。你好像很了解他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哎，桑14郎呢？我让他去顾抬生意的梅子了，大家各司其职，他总得做点什么。照了就干什么？他在看你。杨夫人好福气，大郎蝉联锦王，三郎当了警官，一门双杰，羡煞旁人。赵家2位儿郎也都是不遑多让的俊杰人才，赵老太爷何尝不是好福气呢？泛泛之辈，自不能相提并论。斗锦会上，大郎斗锦，三郎平锦。这一周锦业，杨家一枝独秀。这大郎的锦王，靠的是蜀锦人家的认可；三郎的锦官，乃是朝廷的任命。我们杨家能有今日，多谢各位的提携和朝堂的公正。所以，不管是大郎还是三郎，自会以理服人，公正无私。您说呢？自然，孰是孰非，大家看得清清楚楚。如果你2位有这个闲情逸致的话，就赶紧派个人去找找吧。眼看着祭祀的时辰就要到了，要是把雷祖给惹怒了，谁都不会有好福气的。警官到！上投降这番大事，为何要迟来？若误了时辰，乃是对雷祖的大不敬。你们杨家人就是这么对本警官说话的吗？是我对雷祖娘娘不敬啊，还是你对本官不敬？吉时到，恭送！指使者捧盆捧金，警官警王万手尽心。
姐姐，这是别人让我给你的。哦，谢谢。不想你阿兄坐牢，就赶紧回家。